中国广东的一名中共官员呢，在访问澳洲期间，因为涉嫌强奸一名女导游而被当地警方逮捕。尽管他的家属打算缴纳巨额保释金，争取将他保释回国，但是遭到了澳洲警方的拒绝。这起事件经过媒体曝光之后呢，迅速的引发议论。网友怒斥：“中共官员把脸都丢到国外去了。”法律界人士也指出，中共官员将他们一贯的丑行带到法治国家，没想到这一回踢到了铁板上。 据澳大利亚媒体《时代报》11月7号报道，一位名叫宋敬松的中共官员在今年8月率团访问澳洲期间，因强奸一名为代表团导游的女大学生而被捕，经治安法庭判定，他获准保释候审，但必须交出护照，禁止离开澳洲，并每天到警局报到。有网友翻译这一消息，并发到了大陆微博后，引发轩然大波。 大量网友要求公开这名中共官员的身份，并谴责他丢人丢到了国外。大陆媒体也纷纷进行追踪。随后，中共喉舌新华网报道，11月12号，经证实确认，这名官员是广东省城乡规划设计研究院副院长宋敬松，也是广东省政协委员。时代报报道说，宋敬松日前向墨尔本治安法庭提出申请，要求更改保释条件，希望获准返回中国。 他承诺回国后每天会向广州警方报道，每个月返回澳大利亚一次。尽管宋敬松的妻子准备了50万澳元（约合人民币285万元）的保释金，他的两位朋友还额外提供了15万澳元（约合人民币85.6万元）的保证金，但墨尔本警方依然反对宋敬松的保释申请，认为中澳之间没有签署引渡协议，一旦宋敬松回国后不再回到澳洲，中方将不会协助将他引渡到澳洲。 这个官员呢，也算他自己不长眼睛。他如果在中共统治的国土，可能这种事情做惯了，欺负下级、欺负平民，那么他可能有很多豁免权，有很多免责权可以逃避法律的追溯。他跑到了非常尊重人权、非常保护妇女权益的这些西方国家来干同样的事情。 他就会面对非常严厉的惩罚和非常严重的后果。有舆论质疑，宋敬松是今年8月在澳洲被捕的，澳洲媒体是11月才报道了他涉嫌强奸的消息，期间足有3个月，为什么他所在的单位在这么长的时间里不知情、不处置、不通报呢？面对质问，研究院回应：宋敬松是持因私出国护照前往澳大利亚，行程不是由院方安排。 院方也不清楚新时代中报道的代表团是什么意思，院方也是在看到外面报道后才发现的。对此，网友反驳：即使宋敬松是院方所说的因私出国，那么长达3个月的时间，很明显是超过国外逗留期限，主管部门竟然声称不知情，实在令人不可思议。据了解，宋敬松在墨尔本被指控的罪名是指奸，按照澳大利亚法律规定。 强奸包括指奸，最高刑罚为终身监禁。但中国法律界人士认为，按照大陆刑法，这一行为不构成强奸，所涉罪名为强制猥亵妇女罪，只处以5年以下有期徒刑或拘役。所以，如果宋敬松能被引渡回国，将有希望争取减轻处罚。目前，民间舆论强烈要求中共当局不要将宋敬松引渡回国，交由澳洲来审判，并且要求当局对宋敬松是否动用公款赴澳，他滞留国外期间的领导职务、工资如何处理。 一旦罪名成立，有什么惩罚措施、保释巨款哪里来的等问题作出答复。